大家好，我是摄影师 JCK， 这期分享一些干货，都是我工作多年一直珍藏的软件或插件。日常工作中有了这些软件或插件，极大的帮助我提高了工作效率。我将这些软件的安装包和下载方式都打包好了。另外，这期我为我的粉丝准备了一枚尼康90周年的精致徽章，以及一张32GB 的存储卡。老规矩，关注加3连后私信我，我会随机抓取一个小伙伴送出。好了，我们进入正题。第一个我要推荐的就是微信输入法，是不是很多朋友有点意外，说一个输入法你有什么好推荐的呢？我自带的输入法不能用吗？那我就说几个微信输入法带给我很实实在在的帮助啊。首先第一个就是跨平台复制。首先你看，我们如果复制一个基本的链接文字，这个是很容易的。我在微信上看，我现在复制一个，然后我回到这个地方，大家看 Command V 粘贴，它直接就过来了。就是很多朋友经常在手机上发到别人发来的一些网盘链接，但是呢，你要复制再传输到微信传输助手，再粘贴到浏览器里边，还是比较麻烦的，对不对？现在我们可以直接复制，这边粘贴。那你说文字复制粘贴其实是一个很容易做到的，没有什么。其他我相信一些输入法也能做到，但是微信现在有一个跨平台传照片，我觉得这个真的是非常有效的帮助我提高效率啊。大家看我现在这一个界面，就是我自己在我的抖音里面做封面，我会提前准备好一个3:4的这么一个比例的东西，然后我这里边的图片呢，都是我从手机里直接传过来的。但是我以前要怎么做呢？我以前会直接把图片先传到微信，微信再拖进来，是比较麻烦的。但是我现在可以直接打开我的相册，然后我随便找开一张图，然后呢点击更多里边的复制到剪切板，然后大家看见证奇迹的时候，我在这里直接粘贴，发现了吗？它直接进来了。我在这里做一个遮罩，调整一下比例，它就可以很快的几秒钟就帮我做好一个封面。这个真真正正的帮了我省掉很多时间。OK， 其次呢，我觉得它一些很好用的功能还在于它的一些常用语，当然这个很多别的软件也有，包括刚才你看我复制的照片，它在这里还有，对不对？然后我在这里可以做一些常用语，包括剪切板啊，这些常用语里边，我把我常用的一些像身份证啊、工作室啊、课程介绍啊、我的地址呀、电话、邮箱啊，这些我经常用到的，我都会把它加进来，这个就非常实用了，对不对？那第二个呢，我跟大家推荐的其实不是软件，也不是插件，但是它是我工作中必备的一个算是网站吧。它其实就是微软的 Copilot GPT，也就是之前的所谓的 New Bing。大家看它现在自己标称的是配备 GPT-4 的 Bing Chat， 其实你就可以把它理解成一个 Chat GPT， 就是你用 Chat GPT 可以做的很多事情，你用它一样可以去做。不过 Chat GPT-4 是收费的，但是你在这里它是免费的。它是怎么进来呢？首先你需要有一个 Edge 浏览器，Edge 浏览器之后你打开呢，我自己习惯的就是它带进来一个默认的主页，看这里有一个它的新的 logo， 就是这个 Copilot 的这个标志，你一点开它就会跳进来这个页面。或者有时候你打开这个浏览器，你会发现它右上角会有一个标志，但是它经常会消失，因为随着你网络情况的不一样，大家都懂的，它就经常会消失，所以这个呢还是比较靠谱。当然你用这个所谓的 Bing Chat 或 Copilot， 它的前提还是你能科学上网。进来之后你看，我可以让他帮我去做什么？我可以让他帮我去写文案，你看帮我写一篇小红书风格的种草文案。那它生成的这个东西我会直接用吗？也不会直接用，但是呢它里边生成的一些句子和一些字词关键字，我会把它重新整合成我自己的语言，再去发布一篇文章。对于文案要求不是很高的人来说，我觉得这个是非常可以用的。至于你说 GPT 还可以干很多很多其他事情，这个你可以自己去探索，这个是我分享一个其中的用处之一。还没有完哦，如果你是新媒体运营或其他的对于照片要求不是很高的人呢，其实你看它下面这里还有一个 designer， 你点开 designer 呢，我把它进来，它就会调用一个这个 DALL-E 3，看我在这里去让它生成一个什么，你看这是我刚才做过的，
帮我生成一个带有香水的精致封面，画面风格是明亮调。我没有说的非常详细，简单说一下，你看它生成的效果，现在我们用的词汇描述比较偏少，但是其实你用这个 DALL-E 3提供支持的话，它其实图像生成一定是有保证的，因为我平常用 Midjourney 更多。就是单纯的看一组关键字，它的效果是没有 Midjourney 或者 Stable Diffusion 效果好。但是呢，我觉得对于一些人只是需要一些插图来说，这个功能已经非常好用了。有很多朋友他可能发现我一开始还能用，但是用着用着这个 Bing Chat Copilot 就不能用了。那么你在这个地方点开设置，点开之后呢，进入设置里边找到隐私搜索和服务，在下面把你的 cookie， 重要的就是 cookie， 当然你可以把所有东西都清空，你把这里清空之后，你再回来刷新或者关闭掉浏览器，重新进来，你会发现你的这个应用又可以用了。第三个呢，我会非常重点推荐这一个功能，就是 Photoshop 的 AI 功能。我们拿刚才生成的这一张图举例，我现在把它打开了，我们把它复制到 PS 里边，你看，这是我刚才用 PS 的 AI 创程式填充生成的效果，看到了吗？这个效果非常好，它可以一直生成各种，看到吗？它有很多，这个自然程度你完全看不出来去合成。如果你让我自己去找素材去拼成这个样子，说实话不是时间的问题，而是我能力就做不到。那我们拿另一张重新去做，我们随便找一个吧，假设这个吧，这个图案比较复杂，这个难度可能会更高一些。好，我点击画面裁切，我们现在默认的是16:9，对不对？好，我把它先放大一下，然后注意在这个地方一定是生成式填充，这个地方你可以输入一些你想要的风格文字，但是呢，我习惯性的是什么都不输入，直接点生成。哇，非常惊艳，是不是？大家看到没有？即便我们有这么复杂的图案在内，但是它依然可以生成这么多，效果不错的。我觉得第一个其实就很好。我给大家延展一个思路，就是你现在假设你拍的图是一张横图，但是呢，客户让你需要一个竖图，小红书来说是3:4。OK， 看，那我把它扩大一点，我们把它景别调得合适一点。OK， 我们继续让它生成。哇，非常惊艳，看到了没有？是不是很恐怖？好，我们来看第4款我认为非常牛的软件，就是这个 TruePath 的 Video AI 软件。我们把它打开，打开之后它是可以用来做什么呢？它是可以几乎无损的方式把你的视频无损放大。大家看，左边的是1920×1080像素，然后呢，右边是我生成完的，是一个3840×2160的一个状态。那大家看有没有区别呢？其实真的没有区别。它最终的效果呢？大家看我上一期视频，看 B 站看到了吗？我新发的这个视频，在这个地方它是4K 超清的。然后呢，大家仔细看一下，我全屏，大家看一下。这个清晰度和1080的没有任何区别，我可以这么说，没有任何区别，真的把我震惊到了。这个软件打开，它会默认生成2个窗口，第一个窗口呢是你原视频，第二个视频呢你是在这里可以自己去调参数去做。像我呢，因为我不去改帧率的话，我就直接选择这个 Upscale to Scale。但是你说英文的，我英文看不懂，我也为你准备了中文版本的。这里边呢，像这个是稳定，这一个是运动模糊，这些我们基本上用不到。包括剩下的这些参数，其实我都没有去调，我就用的默认值。如果你想你把这个去研究的更透，调的更多一点呢，我把它们的具体功能我截图在这里了，大家可以保存一下。然后呢，它这个地方不能预览的时候，你先点击一下预览，它会在下面，它会有一个处理的过程，看到这里了没有？对，它会有一个处理的过程。好，等把这个处理完之后，在这里你可以选择格式，你要264、265还是什么的，到时候有中文版你可以看得更清楚，直接点输出就可以了。同时它还可以改成 4K 的时候，它还可以 4K 改成60帧，因为大家看到我这里是30帧嘛，它可以改成60帧，它算出来效果也很厉害。只不过呢，它对电脑配置有一定的要求，当然你的画面越稳定，它的效果越好，你的画面动态的东西越多，它出来的效果可能就没有你想象的那么好。所以我觉得它还是更加适合口播一类的这种画面相对比较静止的效果还是比较好的。
第5款软件，我来推荐一下苹果上独占的一个软件，它也几乎是苹果用户必备的一个软件 Donny 4。Donny 4是这个4是它的版本啊，它可以用来下载网络上的任何视频，是不是听起来很夸张？任何视频，那我们用它来试一试。首先我用它来下载我自己的视频，大家看看行不行？第一步呢，你就把你的这个链接复制一下，然后呢打开这个软件，直接进来怎么办？直接 Ctrl+V 粘贴。现在粘贴进来，你看到它这里已经识别到了。好，现在大家看到它粘贴进来之后，看到了吗？它连我的 4K 都可以下载，这是太夸张了。我看很多人用这个遇到的一个问题就是它没有这个规格，它只有这种比较低的规格，它没有这种很高的规格。那这个时候呢，你就要点击这里浏览器，打开登录浏览器，这里会有一个你把刚才的地址粘进来，点击前往之后，你会看到它这里需要你先登录，看到了吗？我在上面是登录进来了，就是你也要把你的账号登录进来，再重新刚才的那一步，这个非常非常好用的软件。第6款我推荐的是一款叫 Transy 的一个浏览器扩展插件，它是用来去做翻译的，无论是文章的翻译还是视频的翻译，它都做到了一个极致的体验。我们先从文字的翻译来说，这个通常比较简单啊。它下载完之后，在浏览器里它是这个样子的。你看，它在这里支持了主流的浏览器，它这里边其实是有一些快捷键的，我先帮大家把快捷键设置好。看，这有一个快捷键，像苹果上面就是 Option 和 Alt 加 E，Option 加 E， 你记住这一个快捷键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用它最快的速度去翻了。好，我现在点一下 Option 加 E， 这个就非常方便。我们再找一个网站 Alt 加 E， 是不是就非常快？在这里呢，你还可以点击这个对照翻译。你可以学英文的时候，它的每句英文和中文都有一个对照。其实这个呢，也不是它最大的亮点。我觉得它真正最大的亮点呢，我们可以点开一个 YouTube 的视频，我们去看一下。你看，我们日常去看一些视频的时候 Yet it's not really quite the same. So we're gonna have some OK， 听不太懂。好了，我们打开字幕，对不对？它可以翻译成中文。discussion about that. We're also going to talk about this concept in the 但是我们无法确定他说的到底准不准，所以很多时候我们要么只能看中文，要么呢你在这里只能生成英文。display calibration. It's like EDR. It's really near. 但是你安装了这一个插件之后，大家看这个视频的右下角这里有一个这个按钮，你点进来之后，它会自动生成字幕。看到了 pretty geeky things, but what we're going to do is we're going to simplify it down for you. And we're going to talk about like 这个就非常非常强大了。然后呢，你在这里还可以显示主字幕还是双语还是关掉字幕，而且它还有生词本的模式。你看，点一下新，然后呢，你点一下这个里边，你发现了吗？你的生词本里边就把你所有的这种陌生的单词都弄进来了。当然，如果你误点了，可以点一下这个又去掉。所以这个对于你无论是看英文文献，还是说你的 YouTube 上的英文视频，我觉得都有一个巨大的帮助。它还可以帮你学习英文。第7款软件，我推荐一个效率工具，像在 Mac 上它就是 YouTools， 这个比较好用，但 Windows 上呢，我觉得有一个功能更强大的，就是这个 Quicker。如果你是 Windows 用户，我就建议你去用 Quicker； 如果你是 Mac 用户呢，我就建议你可以用一下这个 YouTools。那它具体可以在哪方面提高我们的效率呢？我举一些例子吧。我们随便找到一个图，看这个图，我想它是这个图片，所以它上面这些字都不可以复制，甚至这个图都是非常模糊的，看到了没有？然后你下载 YouTools 之后呢，你可以长按你的鼠标中键，但是你要把这些常用的一些功能添加进去，就是你想用什么你就下载什么。它有一个像应用商店一类的东西，像我在这里可以用截图文字识别，那我们试一下。好，大家看到它现在已经很快的识别出来了，而且识别率非常非常高，我看了一下没有什么错误。你甚至可以直接在这一站式的翻译，如果你截到了一些英文，你可以直接把它一站式过来翻译了。包括我们有时候像很多新媒体运营，他们很常用的一些像对比图截图功能，截图并悬浮，你看我就可以这样。有的时候我需要这么一个东西在上面一直挂着，然后呢，看我再去截一个 ，OK，
包括你自己去找灵感的时候，包括你去做很多东西，这是一个非常方便的一个功能。然后呢，还有一个就是重命名。假设我们现在有一堆文件你下载下来，它管理起来比较麻烦，我想重命名怎么做呢？还是可以，我先选中这些，然后呢，长按鼠标中键可以点击重命名。看这样，你看这个区域看到了没？就是它重命名后的样子。如果你让它是英文小写字母呢，你看就 A B C D， 大写字母 A B C D。如果我们在这里是按序列号把它排列，但是呢，我们前面还可以加一些东西，比方说今天的时间吧，2024，随便0301，对吧？你看这个地方，它就改成了0301。然后呢，你可以加一个横杠，看到了吗？这样后面呢，字符你还可以，比方说你现在这些照片拍摄地点吧，或来自于哪里，来自于花瓣，看到了没？这些都可以。然后点击重命名，它就很快的按我们的要求去把它的名字重命名了。第8款软件，我推荐一下我自己常用的，也是非常喜欢的一个软件，就叫 Notion。它是一款笔记软件，相信很多小伙伴知道它。其实 Notion 在我的理解里边，就是它相当于一个简易化的 Word 加 Excel 加 PPT。然后呢，它所有的东西它加入了一个段落拖拽的这个概念，就是每一个东西在这里边就是一个 block 区的概念，然后你可以这个 block 可以任意去拖动。不管是图像也好，还是其他的，你都可以去任意去拖动。其实很多人把 Notion 已经玩出花了，包括去记笔记、去做影评，包括你去做那种游记啊。如果大家想研究更多 Notion 的用途，大家可以多搜一下别人是怎么用的。在这里我分享2个对于我很实用的功能吧。首先这个不算啊，首先基础的记笔记像这些啊，我就不说了，这个任何笔记软件都可以做到。我真正很喜欢它的是这个，你看。它这里边有一个进度的这种概念，其实就是所谓的看板。你看 To Do 和 In Progress Complete 就是3个状态。我现在已经完成的一些项目我会放在这里，近期我都在用它去做我一些管理。如果我现在正在做的东西呢，那我就把它放在这个正在进行中。还没有做的，我可能有灵感的一些东西呢，我可能随时就会在这里边去加入一句话，或者里边加入一些参考。像这里我随便点开一个吧，里面可能有我做的一些参考图的一些方案，看加入我们的一些想法都可以。就是这样，如果你把它做的东西多了呢，以后那你想做一个方案就是分分钟的事，你随便从哪个里边找出来就 OK 了，这个是很方便的一点。另外一个我认为很实用的一点呢，就是比方说拿这个来说吧，你看我们3月份还没开始，然后现在已经开始了啊。我准备去用它给我未来这1年的每一周，细到每一周都去做一个规划，然后呢它就可以在这，当我每完成1周，我就可以拖拽过来，里边就是你可以加图片啊，加什么表格啊，加什么都可以。然后它还有一个 timeline， 就是所谓的甘特图的这么一个功能。这个甘特图它是怎么用呢？假设我们现在可以做一个项目吧，这个比方说项目 A， 对吧？项目 A， 然后我可以设置它的时间，你看初始的时间，像今天是3月份了，我们就可以设置。我可以把这个项目 A 设置到1到5号去，这是项目 A， 然后呢4到8号吧，随便，对吧？项目 B， 同时呢我就可以管理它，可以拖拽这个时间，对吧？项目 C 这里边你又可以详细的做项目规划、参考啊，一些图片啊、一些视频都可以去做的。同时呢，如果你是在公司里，你在管理一个团队，你同样可以用这一个方法去管理你的小组里的每一个成员的进度。当然这里大家还可以做一个 team 的那种，就大家去共用一个团队账号，这样呢就是领导呢也可以很方便的在里面看到每一个人该在几号完成什么样的事情，这样呢大家就不容易甩锅，自己心里呢对项目的进度把控也会更加的清楚。这是我对 Notion 最好评的2个功能吧。第9款软件呢，我推荐的是苹果里的 Safari 浏览器。为什么推荐这个浏览器呢？是因为我发现它里边有一个功能是我最近特别喜欢用的，就是它有标签组的概念。你看它是什么？我们现在当前开了这几个软件，对不对？这就是正常的浏览器标签。但是呢，如果我给一组东西去做一个标签呢，我还可以在这像
QuickTime 这个色彩管理。假设我是想做一期关于 QuickTime 的色彩管理的文章，但是呢，我在里面开了很多网页，因为我的这篇内容要引用的很多东西都来自于这种不同的视频、不同的网页里面的不同内容，所以我会把这些所有的东西给它打成一个组的概念。所以你在这里可以新建新的标签页组，这样你把你最近想看的某一组非常相关的东西，你可以把它丢到这里，这个是不会丢的，你知道吗？就无论你浏览器开合，它永远会在这里。第10款软件，我分享一个全平台的文件传输软件，它有 App 端，然后也有 PC 端，然后也有 Mac， 它甚至还有 Linux。然后它的使用方法非常简单，你直接下来，这个文件可能只有几兆，非常非常小啊，我印象中，你下载下来之后，你直接点击发送文件就可以了，保证你的手机和你的电脑在同一个 WiFi 下，这样你可以跨平台去传了。因为不是所有人都用苹果有 AirDrop， 因为像我自己用苹果笔记本，然后我是那个安卓的手机，这样我想传什么文件，我直接把这个电脑上修好的文件，对吧？我直接点发送，然后呢，手机上你要点开这个 LandDrop，OK，它就自动识别到了。双击之后，你看到这里会有一个发来的这个界面，直接点击对号 OK， 这样就接收完了。同理，如果你手机上想传一个文件到电脑上呢，也是一样，点击发送，然后呢找到一个 LandDrop， 然后这是你的电脑的文件。你看电脑，你这里也传出来一个这个，点击 Yes， 是不是传输速度是非常非常快的？这个案例给需要手机和电脑之间互相传文件的朋友们。第11款跟大家安利一个插件，就是花瓣的这一个插件。其实花瓣大家都知道是收集灵感的这么一个网站，大家可以去给它分门别类的去建各种不同的这个素材库，所以这个是我给大家的一个很重要的建议啊，就是摄影师也好，设计师也好，一定要有自己的素材库。无论你是在硬盘里的，还是说在线上的，你只要有这么一个东西就好。这是我很久以前去做的，其实现在也没怎么去管过它了，但以前有海报、字体、版式、什么灵感、精美图片这些东西都可以，像一些素材啊，这些关键时候都能用得上。然后你安装的时候呢，就是你在这个浏览器采集工具里边，这里直接对应，你看它也是各种浏览器，它其实都可以装。装上去之后呢，我们看看它实际是怎么用的。装上之后，它就有一个小图标，放在任何图片上，它就会显示一个图标。然后你点一下采集 ，OK， 它就可以回到你自己建立好的这个文件夹里了。日积月累，你会发现你自己有一个非常大的素材图库，这对于你以后的成长，或者说你的一些项目的规划能力，我觉得会有很大的帮助。